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女神撩电影。今天向大家介绍的电影是《功夫熊猫》。《功夫熊猫》是一部2008年于美国上映的动作喜剧动画片，主要讲述了一个笨拙的胖熊猫立志要成为功夫大师所经历的艰辛与曲折。传说中有一位功夫大师，身怀绝技，武艺高强，重要的是他正义勇敢，面对任何人的挑战都无所畏惧。他凭借着一己之力就打败了无数恶魔，守护了一方的安宁。他被人们尊敬地称之为神龙大侠。阿宝是一只圆滚滚、笨手笨脚的熊猫，但他也是天底下最热血的中国功夫迷。只可惜他每天得在老爸的面馆里面帮忙打工，但是万万没有想到，他竟然被选中作为神龙大侠，梦想终于可以成真，因为他可以和他的偶像武林的盖世武侠汉江虎、林鹤、快螳螂、焦小龙以及猴王一起向他们的师父功夫大师习武。但是这时候却传来消息，天生狡猾的残暴准备杀过来，而阿宝必须要保护每个人的生命。他到底能不能够实现梦想，成为一个真正的武林高手呢？阿宝义不容辞接下这份任务，但是这个功夫菜鸟必须把他最大的弱点转化成他最大的力量。传说中的神龙大师惩恶扬善，守护村民的幸福与安宁，正和坏人打得不可开交，可是却被他的老爸叫醒。原来这只是熊猫阿宝的一场白日梦罢了。因为他家里是开面馆的，所以阿宝从小就被喂得白白胖胖的，但是他却有着一个功夫梦，非常崇拜盖世武侠，甚至还有他们的模型作为收藏。一天，乌龟大师传出一个预言，大龙将会逃脱天牢的束缚往小镇杀来。大龙是一只凶残的花豹，但他也是师父的第一个徒弟，凭借着高超的武艺，为了得到神龙秘籍曾经生灵涂炭，是乌龟大师将其制服。而现在乌龟大师已经不在了，没有人能够降服得了他，所以师父想通过招募大会来寻找传说中的神龙大侠。阿宝作为一个武痴肯定会去的，就这样阴差阳错的被选中作为传说中的神龙大侠。虽然阿宝很痴迷于功夫，但是他从小到大都没有接触过，所以他的功夫基础为零。当他被选为神龙大侠的时候，所有的人都感觉到不可思议。一天，天牢里传出消息，乌龟大师的预言实现了，于是师父便对阿宝进行了魔鬼式的训练。刚开始训练的时候，阿宝因为没有任何的武术基础，所以他完全就是被虐的对象，师父对他很是失望。但是到最后，师父换了一种教学模式，利用美食来给阿宝动力。作为一个地地道道的大吃货，阿宝当然受不了美食的诱惑，自此阿宝有了美食作为动力，训练进行得很是顺利，进步也很快。于是师父把神龙秘籍也传给了阿宝，但是当阿宝打开秘籍的时候，所有的人都惊呆了，秘籍之上竟然什么也没有，只是空白。师父也很是不解，觉得现在没有人能够阻挡大龙了，就自己留下来阻拦大龙，给其他的人争取时间撤离。年老的师父根本就阻挡不了年轻力壮的大龙，师父想通过爱来感化他，而大龙早已经被秘籍冲昏了头脑，当他发现秘籍不见时要杀死师父，幸好阿宝及时赶来救下了师父。大龙为了秘籍和阿宝大战300回合，懂了一点功夫的阿宝现在还不是大龙的对手，完全被大龙吊打，最后一击甚至把大地都砸出了一个大坑。而大龙的最后一击似乎也打通了阿宝的任督二脉，功夫血脉瞬间觉醒，大龙对于他的攻击完全就是挠痒痒，一起身就给了大龙一顿胖揍，打得大龙毫无招架之力。完全被虐的大龙到这时还不死心，还说你打不过我的。无奈阿宝使出了功夫的最高绝技乌铁狮指控，结果了作恶多端的大龙，阿宝也终于成为了传说中的神龙大侠。电影中的阿宝作为一只笨拙的熊猫，肥胖的身子很是招人喜爱，但是不要小瞧了他肥胖的身体哦，他凭借着高超的功夫同样能够给予坏蛋最致命的打击。感谢收看本期视频，喜欢不要忘记关注转发哦。